三国身价最高的五个被俘悍将，一个让刘备惋惜，一个被曹丕羞辱死。古往今来，华夏大地上爆发了无数场战争，虽然常言道胜负乃兵家常事，但是估计那些将领并不这样认为，因为战败对他们而言不仅意味着屈辱，也有可能意味着丧命。单以三国时期为例，战死沙场、死于乱军之中的名将就数不胜数。不过对于武将而言，马革裹尸还算比较荣耀的结局，比战死沙场更令他们难以接受的结局便是兵败被俘。然而名将迭出的三国时期竟有五员名声显赫的悍将曾遭遇过此事，不过他们面对这一变故的时候反应却各不相同，际遇也天差地别。他们分别是谁呢？接下来我们便一起来盘点一下吧。一、最坚决的战俘张任。三国时期是一个民不聊生的乱世，却也是一个相对自由的时代，那个时候贤臣可以择主而事，因此口称忠义者众，权尽忠义者寡，而张任便是用生命诠释忠义的人之一。他是刘璋的部将，入川之战刘备一方势如破竹，刘璋一方则大势已尽，张任却拼死力战，后来兵败雁桥遭到生擒之后，刘备派士卒们对其进行劝降，他自始至终只有一句话，那就是老臣终不负士二主矣，之后再无多言。他的言行表明了他誓死的决心，而且没有掺杂任何多余的情绪，例如不甘、愤怒等，没有给任何人留下劝降的突破口。就这样，刘备遗憾错过这员虎将。二、最霸气的战俘颜颜。一般情况下，大将兵败被俘之后，心情都比较低落，根本不复战场上的神采。然而彼时却有一个名将，在兵败被俘之后，气得胜利者哇哇大叫，最后则被奉为上宾。这个事就是刘璋的属下颜颜。当初张飞奉命入蜀，生擒了拼死抵抗的颜颜。这个时候的张飞根本没有意识到自己是一个侵略者，于是喝问道：我率大军前来，你为何不立马投降，反而负隅顽抗？颜颜霸气地回应道：我们益州只有断头将军，没有降将军。并大骂张飞是侵略者，此言让张飞大怒，喝令将其推出去斩了。这个时候颜颜又嘲讽道：要斩便斩，你又何必动怒呢？他的从容淡定，他的忠义最终感动了张飞，张飞不但没有将其斩杀，反而将其奉为了座上宾。盘点华夏历代的战俘能够做到颜颜这样霸气让胜利者折服的又有几人呢？三、最会给人添堵的战俘庞德。被生擒之后不选择屈服反而破口大骂的战俘并非仅有颜颜一个，庞德也是其中的典型代表。当初关羽发动襄樊之战，水淹于禁七军，随于禁出征的庞德兵败被擒，被绑到了关羽面前。关羽劝降道：你的哥哥在蜀地，他为什么不投降？结果庞德道：庶子何谓降也，魏王带甲百万威震天下，汝刘备拥才耳，岂能敌也？我宁为国家鬼，不为贼将也。虽然在此之前刘备已经在汉中战胜了曹操，此时关羽也已威震华夏，但刘备的势力远不及曹操，却是不争的事实，关羽无法反驳，只能将其杀掉泄愤。四、最可惜的战俘关羽。如今关羽不便有武圣之称，还已成为忠义的化身，然而这并不能否定他也曾沦为了别人的战俘这一事实。三国志关羽传记载，建安五年曹公东征，先主奔袁绍，公秦羽已归，拜为偏将军，礼之甚厚。意思是说公元200年曹操前去攻打重新占据徐州的刘备，刘备兵败之后跑去投奔了袁绍，与他失散的关羽
责备生擒。不过作为一个战俘，关羽显然比前面几人都要幸运，他被曹操拜为了偏将军，并得到了曹操的礼遇。不过毕竟他是一个忠义的人，他并没有忘记救主刘备，于是在解白马之围报答了曹操的不杀之恩后，他便悄悄地离开了，这已经相当于叛逃了。按理说曹操派人将其擒杀都不为过，然而曾延宁我负人无人负我的曹操却道彼个为其主勿追也，就此放过了他。被擒后受到礼遇，逃离后也不被追究，关羽遇上曹操何其幸运。可惜后来襄樊之战败走麦城，被潘璋马忠生擒，被孙权所杀。五，最悲剧的战俘于禁。于禁字文泽，他是曹操麾下的五子良将之一，以治军严明著称。曹操非常倚重此人，每次亲征并以他为先锋，每次撤退必以他为后卫，后来更是授予了他驾节钺的权利。然而他最终还是让曹操失望了。襄樊之战的时候，他奉命前去救援被围困的曹仁，结果被关羽水淹七军，自己也被生擒。这个时候连降将庞德都选择了英勇就义，他却选择了归降。对于此事曹操表示难以相信，他曾言吾知近三十年何以临危处难，反不如庞德邪。于禁并没有听到曹操的感叹，他在关羽兵败之后很快落到了东吴手中，成了东吴的战俘。然而令他没想到的是，在他回国之后等待他的是莫大的悲剧，他终于辗转回国之后却遭到了魏主曹丕直接且犀利的羞辱，最终郁郁而逝。每日更新，欢迎订阅。